我看这华为3折叠屏啊，是不能说它一丁点不好啊。你看我手机上装了很少的软件，就卡成这个样，说点实话都要被喷收钱了嘛。目前用了不到10天，我这个铰链已经出现了很严重的摩擦声。然后他送的这个很尊的这个降噪耳机，它还有电流声，兄弟们。我不想说其他了，我就刷个微信，刷个抖音，看很多东西我都没打开过，都已经卡的不能用了。这有什么好说的？充电还会反向掉电。